吃肉要配上这个浇头吃啊。昨天晚上都抓得精彩。哎呀！哎，糯米笋。现在吃牛排。这个茄子好吃，今天阿文做的菜。大家中午好，兄弟们，吃个饭了。今天吃个牛肉粉啊，牛肉米粉，加个鸡蛋。米粉真是配鸡蛋的灵魂。然后加上这酸辣椒啊，简称来点油辣椒，一碗米粉，地地道道的米粉啊。好啊，吃饭。今天有这个鸡肉黄焖鸡焖土豆，还有这个香干，没豆腐啊，还有这上海鸡。
等一下，这个。啊，今天吃一个米粉，干挑粉。我配了辣子鸡，还有这干牛肉。